大家好，欢迎收看不负责任热血君。这次就先大概梳理一下，做个精简版，快速了解霸界王的故事。由于漫画版还没画完的关系，后半部的剧情则以小说版为主，待漫画版都出完后再详细的跟大家解说哦。对了，想要观赏霸界王故事前还没看过进化战记的朋友们，可以先点击右上角收看热血君整理过的影片进化战记解说，才会对我接下来要讲的霸界王故事有比较好的理解，避免影片节奏拖太长。本影片将不会再对进化战记的相关事物做任何补充解说哦。この番組は不负责任风动漫，不负责任热血君。へそくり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随机成员来到三重连太阳系，消灭了所有11游星族后，由于能量几近枯竭，勇者们便共同开会决议留在即将被毁灭的宇宙，并集结剩余能量，利用 ES 导弹将未来的希望小户与界道送回地球，并把这场战役的经过与真相公布给地球人知道。将小户与界道送走后，大和长官请狮子王雷牙博士协助凯脱离即将毁灭的三重连宇宙。这时雷牙博士看着在始源勇者王内的凯说着，机械石子内部有个黑盒子，保存着三重连太阳系的完整技术与情报。以往因为黑盒子一直有缺陷，所以获得情报有限，现在 Kalion 已经进化为始源版本，所以身为进化人的凯一定可以找到胜利的关键。雷牙博士话才说完，凯就已经找到离开三重连的关键数据，把数据传送到雷牙博士眼前，那就是名为 Kalion Lia Road。 原来始源勇者王本身拥有打开次元之门的能力，虽然找到了脱离三重连太阳系的关键，但是众人也不免质疑，以现在始源勇者王半残的状态，是否有足够的出力可以把次元之门正确固定在地球宇宙，看来成功几率等于零啊。就在众人一筹莫展之时，源头士突然警告大家，战舰内氧气存量只剩下10个小时而已。这个消息无疑是对在场的人雪上加霜啊。不过呢，这时我们最热血的大和长官望着大泼众人冷水的雷牙博士说道，博士啊，你真聪明耶，你明明是要我再一次跟大家表演我的经典名言吧，成功率只是用来看的，不足的部分就用勇气来补足吧。凯听到大和长官的经典名言后，好，上吧各位，请把力量借给我，等我们啊，小户还有大家，我们一定会回去的。话音刚落，本该力量用尽暗淡无光的居石再次散发出耀眼的光芒，这就是勇者们勇气的力量啊。之后始源勇者王再次启动始源武装，并使出刚搜寻到的必杀技 Kalion Lia Road， 为随机众人开启胜利之钥。另一方面，平安回到地球的界道与小户把随机成员迎战索尔11游星组的战斗数据公布给联合国知道后，随机成员的叛乱之名终于得到平反，而且联合国也决定一项新的计划，叫做力计划，其内容是开发木星存在未知超能量 The Power， 目的则是要利用此能量营救尚未回到地球的随机成员。直到了2010年，也就是小户与界道回到地球的3年后，深知 The Power 力量恐怖的小户直觉执行力计划存在着极高的毁灭风险，但是界道坚定地认为只要能够救回随机成员就行，白话文就是不足的部分就用勇气来补足啦。而晋升为地球随机基地的所长阿加松发现到他女儿沙孔罗感应到某个恐怖的东西即将要来之际，在宇宙的随机基地也同时侦测到来自木星能量的电磁波冲击。虽然随机基地紧急开启了电磁场防护罩挡住第一波冲击，不过一旁的空间站却开始失控坠落地球。好险有小户与界道驾驶牙王凯号利用爆碎飞拳将空间站轰成碎片，化解了危机。可是在地球的进化人拉米亚却感觉到终极毁灭的力量即将降临。然而地球的灾难并没有因此停止，从木星发出的电磁波依然不断袭击着地球，因此造成地球所有科技电子设备全部损毁，差点造成社会文明崩坏，力计划只好暂时冻结。人们也从空中看到隐约可见挥散不去如恶魔般姿态的一团气体，并称之为霸界王。时间再度推进到6年后，阿加松所长率领着新随机机动部队的成员20岁的小户与界道与国际犯罪团伙组织决战，其中还有新的成员保罗寇特以及能变成飞机的翔龙，再加上月龙与日龙两姐妹从旁协助控制战局牵制敌人，小户与界道则驾驶觉醒人凯号屠戮敌方基地将人质给救下。这些人质中还包含着未来重要的成员，那就是爱上界道的阿尔艾特。然而始源我王凯亚却突然现身，向驾驶觉醒人凯号的小
小户与剑道袭击而来，但两人仔细一看，其实不过就是犯罪团伙组织克隆纸之心沾打的技术，感受到天空上霸界王之气息所幻化出来的机器人。而这空有其表的敌机也在合体为牙王凯号的处刑技天堂与地狱攻击下彻底消灭。令人惊讶的是，经由小户进阶后，沾打的宿主竟然是犯罪团伙组织的首领塔纳托斯博士。他发了疯似的朝小户攻击，此时许久未见的拉米亚突然现身，将博士打晕并且虏获，还告诉两人他等待着即将来临的对决，并随即幻化为浓雾型云雾朝霸界王气体方向离去。小户与剑道是怎么认识拉米亚的呢？这就要回到六年前觉醒人凯号测试意外期间，由拉米亚拯救性命垂危的剑道时所认识。他告诉小户，在天空中的次元空间将会发生破界革命，并把一切生物都化为光，如果想要阻止革命，则要遵循生命宝石的指引朝天空而去。然而得知拉米亚再度出现的阿加松所长却苦恼着无法得知拉米亚的企图，因为能和进化人隔空交流的沙孔罗在进化战记故事完结后，也就是十年前，一直处于昏睡状态，自然也无法与拉米亚做心灵交流。不过小户与戒道却认为进化人暂时应该不会与人类为敌，当务之急还是得赶紧执行立计划的前奏曲全球屏障计划，其目的就是利用世界各地收集而来的木星电磁波，借由人类智慧结晶开发的G液体处理过后反馈给地球轨道上的卫星，并释放出巨大的弯曲空间屏障包覆住整个地球，借以隔绝木星的强力电磁场。而进化人则称呼全球屏障计划为人类总的反抗之环。可是在拉米亚出现后，宇宙中的随机基地开始出现了有阿尔吉农症状的人类，进化人雷随即出现在主角团眼前，将受感染的人类给带走，并告诉他们时间就要到了，这让阿加松所长有非常不祥的预感。另一方面，安宁秘境空间，一群进化人正讨论着夺取最后制药的计划，借以干掉霸界王。不过实力最强的罗汉却不想跟拉米亚等人合作，他自认为单凭几力就能够消灭霸界王，于是拉米亚只好执行进化人间的法律，听从圣者的意愿与罗汉展开决斗。由于全球屏障计划的成功，地球人的通信网开始恢复，人们终于可以过着六年前的正常生活。再无顾虑的阿加松所长便接获上级指示，带着随机成员利用空间跳跃来到木星执行力计划。可众人来到木星却惊讶地发现木星竟然整个消失，反而却看到了霸界王的实体，他手中正握着木星准备将其压缩成黑洞。这时随机成员发现霸界王周围的气场拥有和基本素粒子利欧一样的波长，导致格纳库中的机体都进入狂暴化，其中还包括六年前被派去监视土星的咒龙卫星，这个现象就是 Zero Robo 化。于是亚王凯号只能率领机器人军团迎战，但就在咒龙被消灭前说出了一段耐人寻味的话，超越中烟的誓言。这时进化人军团出现了，驾驶亚王凯号的小户与戒道则利用分割聚合起子试图关闭黑洞入口，可惜的是他们失败了。就在众人以为要被团灭之时，昏迷中的沙孔罗突然传达界限频道里的声音给他的父亲阿加松社长，意识到这个声音竟然是他叔叔狮子王力雄传达的讯息，于是他号令将修复过的勾法射出，在木星黑洞化的瞬间，次元之门被开启了，出来的就是大家所期盼的狮子王凯啊！可随后追赶而来的却是被霸界王夺取的始源勇者王。凯向大家说明，始源 Carrion 意识到霸界王将要吸收凯时，紧急解除了最终融合，并把凯给踢出了驾驶舱，自己才能够成功逃脱。其他人却不幸的都被霸界王所拥有的三重灵给吸收掉了。三重灵之力，就算拥有巨石抗衡，只要稍不留意也会被完全吸收。于是凯驾驶我王战牙以及小户跟街道驾驶的牙王凯号一同大战始源霸界王，而一旁看戏的进化人军团融合成进化人重甲战旗，加入凯的一方与霸界王开战，三股力量的汇集终于暂时击退始源霸界王。但黑洞闭合后，大家连忙赶回地球。在随机成员回到地球期间，凯向大家说明了原随机成员在三重年发生的事情。凯虽然启动了 Carrion Lua Road 打开次元之门，但是并没有直接回到地球，而是来到了晨光地狱，也就是宇宙之卵。来到此空间的随机全员因为物质重构之力恢复了健康状态，机体得到了完全修复，就连命也恢复了意识，能够像正常人一样与凯交流。雷亚博士向众人解释道，宇宙之卵就是宇宙大爆炸后膨胀与收缩的核心，当中烟爆炸时就会形成新的宇宙，然后再度迎向中烟爆炸的循环。他们正是在三重年宇宙中烟的尽头，是个无法定义时间和空间，即将迎向足以建构整个新宇宙的能量浓缩领域，因此才会迅速恢复健康，也叫做绝对能量，也是人们称呼的霸界王。而这股能量从宇宙之卵的裂缝中渗出到了木星些许部分，叫做超能量，也就是人们称之为木星能量的 The Power。
然而雷牙博士为什么会懂这么多呢？也是立雄博士夫妇跟他心灵交流的关系。立雄夫妇也同时告诉随机成员们，超越中烟的誓言，也就是绝对能量，即将通过索尔十一游行组为了榨取凯所在宇宙的暗物质，修复三重连太阳系时间接扩大的次元裂缝，向未来凯的宇宙一口气喷出。要是凯所在的宇宙一瞬间接受这股绝对能量，将会承受不住，瞬间毁灭，一切都会被正能量还原为新的晨光地狱，也就是拉米亚对小户与剑道所说的，把一切神物都化为光。而绿之心该隐当年把小户送来地球的技术，就是利用次元裂缝，所以凯当初利用始源 Kalion 黑盒子内的技术打开次元之门来到此处，也是正常不过的事情，因为此处就是到地球的必经之路。但就在凯准备要用始源我王凯牙以及众勇者之力修复这个次元裂缝时，勇者们却受到了霸界王吞噬，失控的一起扑向始源我王凯牙，妨碍凯修复这个裂缝，就连在战舰的随机成员也受到侵蚀，被操控了。立雄向凯解释道，由于宇宙新生与毁灭是必然的，但却突然出现了抵抗死亡的东西，那就是称之为人类的智慧生命体，所以被纯粹能量的宇宙天命视为破坏宇宙循环的存在。于是凯在任务失败时， Z 与露娜用仅存的意志将凯送出了晨光地狱外头。虽然次元裂缝在紧要关头被堵住了，但是霸界王完全有能力利用木星制造虫洞来到凯所在的宇宙。接下来就是接续 Kalion 把凯弹出驾驶舱，始源我王凯牙被霸界王吞噬的剧情。为什么精神体立雄夫妇没有被侵蚀呢？可能是因为霸界王得要借由物质才能够让宿主异变，遵循宇宙天命法则。既然知道霸界王想要终结这个宇宙，以及原随机成员都被侵蚀霸界王化成为霸界眷属，主角团便开始分头行动，由原随机成员组成的随机绿，以及现有的随机成员组成的随机蓝，与霸界眷属化的原随机成员战斗，意图拯救他们脱离霸界王的控制。而进化人这边，虽然他们的目的跟随机一样是要消灭霸界王保护地球，但他们还有另一个目的，就是消灭元凶之人回到故里，所以才会对凯有敌意。漫画剧情就画到这边为止，接下来是小说版的剧情。由于没有图片，我便配上示意图简单带过，以后有漫画版的剧情再补上。霸界眷属们由原地球最强指挥官大和长官领导下，相继来到地球执行宇宙天命，与主角团开战，并且让他们陷入苦战。日月龙神姐妹俩可以合体为新龙神，还在与光龙暗龙对战中与弟弟翔龙三机合体为翔新龙神，翔龙则可以作为飞行载具跟龙系机器人合体，这都是激战三十被阉割掉的剧情。而凯也在与霸界黄金马克战斗中觉醒了新的必杀技双重黄金锤。另一方面，进化战记的主角银泰买了房子准备要和火乃纪求婚时，却不幸被杂兵们给踩烂了，气得他驾驶新觉醒的 V2 干掉了敌人。最后银泰为了还债，只好加入随军继续社畜生活。当主角团顺利将伙伴们一一解除霸界王的控制时，大和长官终于亮出了底牌，就是霸界界特王，还有霸界强龙神与幻龙神两架二把守门神，并在短时间一个月内占领了地球 20% 的面积。被敌人侵蚀的地方会被染成为黑色。虽然随机然救回了麦克13世，并设计了新的 CD 片 Disk X， 将大地进化为本来的样貌，可进化的进度远不及被感染的速度。于是主角团决定放手一搏，尝试营救躲在强龙神与幻龙神核心内的雷牙博士。所以随机决定拆成两队分头行动，由实力最强的凯带着银泰与火乃纪所驾驶的牙王凯号负责牵制霸界界特王，其目的是让小户以及界道乘坐在龙神姐妹体内，带领着光暗日月降龙负责对抗冰炎风雷龙。这根本就是龙神家族的大混战啊！凯在与 Z 激烈的战斗中，最后是由凯驾驶的我王战牙使用黄金双重锤击退霸界界特王。而主战场的龙神兄弟姐妹混战期间，光日降龙神冒着风险借由绝对力量合体为降灰龙神，暗月龙神则在拉米亚的指导下也合体为梦庄新龙神。就在敌我双方拼得旗鼓相当期间，最后由降灰龙神身上的降龙神助攻下击败霸界强龙神与幻龙神，并尽解其核心，救出了雷牙博士、大和长官以及史温大姐。接着化身为机械新种的命，本来想要自爆了结生命，也不愿伤害凯，但借由拉米亚从旁嘴炮协助下，终于让命摆脱了霸界王的控制。剧情回到被击退的霸界界特王，他决定取回最强武器，就是 Final 所使用过战舰变形的黄金毁灭锤。直到要与霸界界特王决战前夕，凯决定向命求婚时，不出意外的意外还是发生了。博尔霍克告诉随机众人，驾驶牙王凯号的银泰与火乃纪被霸界眷属化失联了。还好这时进化人蒂斯出手相助，他将银泰和火乃纪麻痹，并发动果实能力把牙王凯号载入到巨树内给传送走，但他的举动却被拉米亚为首的进化人给盯上了。于是蒂斯只好要
叫拉米亚等人跟他一起行动。原来帝师的能力是可以从自己身上长出一种石榴果实，其能力可以穿越时空。他将进化人六人组传送回了2005年 EIZ02 出现在日本的那一天，也就是勇者王 TV 第一集。因为他预知到人类会在接下来与霸界王决战中灭亡，所以想提早在2005年出手改变历史，创造出另一条新的时间线。但这个干涉的举动并无法改变现在时间线人类的命运，因此遭到进化人六人组果断拒绝。但是他们想借着石榴果实的能力另有妙计。回到卡与霸界杰特王决战期间，随机全员本以为黄金毁灭锤没有黄金马克的 AI 无法发挥全力使出冲击波，但却没算到露娜身上的巨石竟然可以和 Z 宝石产生共振，将黄金毁灭锤转化为荧光粉碎机。还好随机发明了一个由三架战舰组成的巨大反射镜，成功反射了白银毁灭锤的冲击波，导致敌我双方的机体几近大破。因此凯带着小户与戒道突入戒特王内部，在肉搏战中打赢了 Z 和露娜，并且进阶了两人。可是霸界戒特王却靠着绝对力量修复了机体，又开始行动了。就在众人已经无力反抗感到绝望时，进化人六人组从过去穿越回来，他们带来了已经被进化人罗汉进阶的牙王凯号，还有2005年的 Carrion。 凯看到老友回来格外兴奋，他赶紧呼唤老友一起并肩作战，合体为初代我王凯牙，并与进化人六人组融合为梦庄我王凯牙，最后由梦庄我王凯牙使用处刑技天堂与地狱击败了霸界戒特王。但是进化人帝师却在此时偷偷带走沙孔罗。回到基地的勇者们便开始为了与始源霸界王决战做准备。始源霸界王也在不久之后出现在南极，由于一连串紧凑的作战，龙神系机体已经几近瘫痪，来不及修复完毕。于是便由凯驾驶初代我王凯牙，率领露娜驾驶的我王战牙，小户与巨道驾驶的牙王凯号，还有银泰驾驶的觉醒人二号，以及 Z 驾驶的戒特王迎战始源霸界王。由于帝师早已把先前干走的沙孔罗封印在始源我王凯牙身上，再加上启动 GS 引擎，令始源霸界王比 Finals 强上了3倍，勇者们因此陷入苦战。初代我王凯牙就算拿着双重黄金锤，也被始源霸界王轻松击落。但随着进化人六人组再次登场救援，拉米亚先是击穿帝师身体将其干掉，最后由小户与进化人融合为梦庄牙王凯号，与始源霸界王双双使用天堂与地狱对干，终于成功救出了沙孔罗，还取出了始源 Carrion 的黑盒子。没想到始源霸界王还没死透呢，他用最后的力量开启次元匝道，想将地球和宇宙之卵强行连接，用绝对力量炸掉整个宇宙。但这次凯不会再失败了，他借助随机的黑科技制造出直径84400公里的幻象环，接续发射破坏飞拳，把绝对力量给推回到原来的地方，并赶紧用老虎钳将次元匝道封闭，救回了沙孔罗，也在此战之后终于苏醒过来。原来十多年前沙孔罗的心灵漂流到进化人罗汉所在的南美栖息地，被进化人罗汉所捡到并一直保护着。不过就在众人欢欣鼓舞的庆祝胜利时，勇者们却没发现还有最后一个霸界王没有处理掉。紧接着月面基地又发现了与基本苏里子利欧一样的反应，原本是友军的进化人重甲战旗全身包裹着绝对力量向凯发出挑战。由于之前与始源霸界王的决战，所有机体都来不及修复，不得已只能由主角团与各种我王载具融合，还装上了决战前来不及使用的居装甲，右手各安装上了混蛋商店 Super Mini Pula 卖的7000-8000元贵桑桑黄金手臂，绝招是黄金手指。多蒙卡修表示略懂啊，不过进化人也有最后杀招。进化人夏拉吃下了帝师死后身体所留下的 Taylor 果实，打开了许多未知次元空间，将随机其他成员都吞噬殆尽。凯眼看朋友们一个个消失，因此陷入了疯狂状态。原来最后一个称之为蓝之星的霸界王就是凯自己啊！其实绝对力量一直侵蚀着凯，只是被凯体内的巨石暂时压制，这也是凯被进化人称之为元凶之人的原因。凯与重甲战旗选择与换人头的战法死斗到了最后，双方打到只剩凯与拉米亚，拉米亚最终不敌，赶紧吃下果实变身为水形态再战，终于一击贯穿了凯的胸膛，里面的巨石却长了一朵阿尼玛斯之花。拉米亚本想摘下其果实，但已经战得精疲力尽。与此同时，之前消失的随机成员与进化人却再度出现在他们眼前，原来他们只是假意退场，为了要引出霸界王。最终由了解一切的小户摘下了果实交给进化人，这颗果实其实就是进化人传说中的故里之果。艰苦的战斗结束后，众人终于迎来了久违的和平，全世界进化人都聚集在一起，他们即将靠着故里之果回到故里。夏拉吃下了果实，打开了故里之窗，坐在一旁的是已经失去视觉即将死去的拉米亚，他为了地球和所有同胞牺牲了自己，看来拉米亚才是本出戏的真正英雄啊。而随机也终于迎向了美好的结局，凯失去了居石，跟命一样成为半进化人，这样凯与命就可以放心的交配繁衍下一代。紧接着一年过去了，其实禽兽小户在与霸界王战斗前早已把小华的肚子搞大，还生出了一个孩子，这孩子的名字叫做天海翼。
有看过片子的老司机们记得到下方留言区自首啊。那么今天的故事就介绍到这边，如果觉得热血君整理的不错，也可以点击影片右下角的超级感谢，请热血君喝杯咖啡，最低只要30元哦。您的每一次超级感谢赞助与广告点阅都是团队们创作的动力，让频道可以走得更长久哦。